在秋冬天以及温度低的初春，很多人容易咳嗽，尤其是慢性支气管炎、哮喘患者，时不时气短、胸闷。这时候用核桃仁加红糖熬成膏，长期服用能起到温肺定喘的作用。另外，便秘是现代人的通病，核桃含有大量的油脂，润肠效果极佳。每天吃2到3个核桃，就能减少因大便燥结带来的痛苦。所以你看，核桃虽小，作用却大，从头到脚都是宝。补肾益精，固摄肾气，温肺止咳，活血通络，变养精通。每天吃2到3个核桃，或泡水或煮粥，养生效果翻倍。